深夜，物业在群里发了个消息，想要活过今晚，请遵守以下规则。规则1：10点后，不管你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，千万不要出门。规则2：我们发放的感冒药是白色的，如果看见红色感冒药，请立刻冲入下水道。规则3：不要给任何邻居开门。规则4：工作人员会统一发放食物包，若食物包里出现不明肉质，请勿使用。规则5：我们工作人员会敲5下门，如果你听见了第6下敲门声，请不要开门。收到这条消息的时候，我有些奇怪，信息发送者是小区物业的李经理。李经理的头像不知道什么时候变成一只眼睛，那只眼睛几乎占据了整个头像框，看着有些瘆人。怎么回事？谁让你发的？撤回撤回！就是啊，谁懂啊？大半夜的，物业居然发这种消息，无语死！别吃多了，天天整人，交了那么多钱，不是让你干这个的。群里议论纷纷，但很快他们就被禁言了。我刚放下手机，准备继续看电视时，门外响起了一阵急促的敲门声。我叹了口气，不耐烦地起身，来到玄关，通过猫眼往外望去。门外站着的是我的邻居柳如烟，她似乎感觉到我站在门后，便一下子凑了过来。她整只眼睛几乎都贴在了猫眼上。琳琳，你家里还有多余的感冒药吗？慕白不知怎么的有点发烧了，给我弄1颗就行。柳如烟的声音有些嘶哑，还伴随着剧烈的咳嗽。突然我想起了守则，不要给任何邻居开门。我虽然疑惑这个守则，但家里也确实没有感冒药啊。如烟，不好意思，我家里也没有感冒药啊。猫眼里，柳如烟的眼睛猛地睁到了最大，我甚至能看见她眼里布满了猩红的血丝。行，我找别人借去，他发烧好几天了。她佝偻着背，步伐僵硬地往前走去。直觉告诉我，柳如烟的状态似乎不太对劲。你等等，先别走，感冒药我们家有，我下午买了点，玲玲不知道。我看到柳如烟停住了脚步，随后她的头猛地转过来，并露出诡异的微笑。瑶瑶，不能开门。我压低声音，饱含恐惧地说道。怎么了，玲玲？我突然想到瑶瑶不在业主群，所以看不到那些守则。如烟平时对我们挺好的，上次她从老家回来，还给我们带了自家种的蔬菜，就1包感冒药而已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小气了？特殊时期最重要的就是互帮互助。说完，瑶瑶就往前走去，我立马拦住了她。突然，一声巨大的撞击声传来，我赶忙上前查看，猫眼里柳如烟面无表情地盯着我，用她的头一下又一下地撞到门上，她的额头还出现了血迹，但甚至感觉不到疼痛一样。连我机械地重复了一句话。玲玲，你说这如烟该不会疯了吧？我皱了皱眉头，下一刻我听到隔壁邻居的门开了。怎么回事？大晚上的还让不让人休息？隔壁的邻居是一位刚搬来的年轻男生。我看到柳如烟停住了撞门的动作，他的眼珠缓缓地移向声音传来的方向，之后柳如烟的身影慢慢消失在了猫眼里。喂，你怎么回事？下一刻，一道凄厉的惨叫声从隔壁传出，接下来是答一般的寂静。我往猫眼看去，走廊里异常安静，仿佛什么都没发生一样。突然，如烟的身影再次出现在猫眼中，他似乎在拖着什么，打了码看不太清。我捂住嘴，心脏狂跳，死死地盯着走廊。难道是隔壁的男人？他似乎是察觉到了什么，在经过我面前的时候，柳如烟再次停下了脚步，然后以很奇怪的姿势转过了头来。我迅速蹲了下来，紧张的后背全是冷汗。玲玲，这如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没有回答他的话，而是直接给他看了业主群里的守则。突然瑶瑶颤抖地问我，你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我嘴唇抖动了2下，我听到了，走廊里传来了一种非常细微的咀嚼声，就好像有人在小口小口地吃着什么东西一样。一种极为恐怖的念头在我心里产生。应该不会的，如烟怎么可能会去吃人呢？就在这时，我的门被大力地撞了起来，同时一股诡异的笑声传来。虽然很害怕，但我还是鼓起勇气朝猫眼看去。如烟的嘴角古怪地往上扬，嘴边沾染着一些黏腻的碎肉和暗红色的污渍。琳琳，我看到你了，我不会白拿药的。你看我带了交换的东西。我的脸色已经难看到了极点，因为柳如烟口中所谓拿来交换的东西，正是她手里拿着的那个隔壁的年轻男生。我一屁股坐在地上，背对着门，看到瑶瑶正在打电话。玲玲，警察跟我说他们很快就会过来了，别害怕。门外的撞击声愈发强烈，瑶瑶的脸色也愈加难看，但是嘴里却在不断说着安慰我的话。突然，老婆，你借到药了吗？在外头干什么呢？那么大火气。是如烟的老公慕白。如烟的头迅速地朝着声音传来的方向扭去，发出咔嚓一声。呀，找到了，这就拿给你。伴随着说话声，如烟也消失在猫眼里。
我长舒一口气，但同时又担心起慕白的安危。就在这个时候，瑶瑶的手机响了起来。喂，好的。怎么会？警察同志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我说女士，没你这么戏弄我们的，我们都已经到了你家里，问你们什么情况，你们就站在那里对着我们笑，笑得还怪瘆人的。行了，下不为例。电话被挂断了。此时我突然想到，我现在所在的恐怕已经不是现实世界了，我们整个小区被独立在现实世界之外了。这时门外再次响起敲门声。你好，我们是来发放食物包的，请开一下门。一个身穿白色制服的工作人员站在外头。瑶瑶正要开门的时候，我沉着脸对他摇了摇头，因为我记得规则上说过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会敲5下门，如果你听见了第6下敲门声，请不要开门。而外面的那个工作人员敲了6下门。你好，请开门拿一下食物包。门外的工作人员语气逐渐变得不耐烦起来，见我们一直没有开门，他的声音逐渐尖锐，并疯狂地急：开门，给我开门啊！这时业主群的群人禁言也被关闭了。我说你们的工作人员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开了门之后，他也不说话，就一直看着我笑，手里拿着的食物包也不给我。等等，靠，这食物包怎么？在一阵惨叫之后，502再也没有传来消息。吓死人了！快说句话啊！我心惊胆战地冲到了阳台，从我这个角度刚好能看到对面502住户的情况。我看见502的男主人低垂着头站在客厅内，就和如烟一样。他的脚边放着一个白色的塑料袋，应该是食物包。下一秒，来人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猛地转过头，死死地看着我的方向。他快步走到阳台的玻璃门边，整张脸都贴在了上面，脸部被挤压变形到一种夸张的程度。但他漆黑狭小的瞳仁却一眨不眨地看着我。被你发现。我浑身汗毛直耸，几乎是踉跄着回到屋内，关上阳台门，坐在地上。怎么了？吓成这样？没事。外面已经很久没有声音了，也不知道那人走没。随即我立马起身，径直朝大门的方向走去。我往猫眼里一看，果然已经看不到那个工作人员的身影，只有一袋食物包孤零零地放在地上。我小心翼翼地将门打开了一条缝隙，走廊上的电灯泡发出呲呲的电流声响，地面上还有一条正在流动的暗红色的血迹。我迅速将食物包拿了进来。这时房间的灯忽明忽暗，正当我准备关门的时候，一只干瘦的手猛地伸了进来，我被吓得叫出了声。突然房间的灯熄灭了，一个诡异的黑影出现在我的门前。屋里的灯闪烁了几下之后又亮了，我被吓了一跳，是慕白，他全身都是血渍，喘着粗气，眼睛瞪得大大的。00，刚如烟给我吃的什么呀？为啥我觉得头疼的厉害，身上也疼的厉害，吃了药也不管用啊？我整个身体都冷了下来，下意识地后退了几步。慕白伸手去摸自己的肚子，一伸手却只摸到一片马赛克，突然他愣了一下。我想起来了，如烟给我吃了奇怪的东西，他说那是感冒药，可那不是药啊，是隔壁的那个人。我的喉咙堵得厉害，张开口却什么话也说不出来。他看了我一眼，将手心的一个东西递给我后就离开了。我大步上前，赶紧关上了门，发现他给我的是一张血迹斑斑的纸条。你想起来了吗？这不是你第一次经历这件事情了。我想起来了，你告诉过我，如果我想起来了，一定要来提醒你去看看房间里的日记本。还有，小心。纸条后面的字被血迹染得完全看不出痕迹。我困惑地将纸条攥在手心，纸条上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不是第一次经历这个事情了。还有房间里的日记，又是怎么回事？我从没有写日记的习惯。慕白他又想起了什么？种种谜团在我心里猛地发酵开来。这时瑶瑶走了过来。00，那个慕白他怎么会变成那个样子？那种样子根本就不可能是活人啊！瑶瑶，我们现在恐怕根本就不在现实世界里，所以一切都有可能发生。我们打开了那袋食物包，里面有2袋蔬菜，2袋贴着牛肉标签的肉，还有1袋完全没有标签的未知肉类。我记得规则上有一条，工作人员会统一发放食物包，若食物包里出现不明肉质，请勿食用。这袋肉发出了奇异的香味。好香的肉啊，一定很好吃吧？瑶瑶突然眼神异样地看着面前的肉，我感觉她眼神不对劲，连忙将肉丢进了垃圾桶。就在这时，手机上再次传来消息：夜晚守则，他们藏在黑夜里。10点之前，请务必将垃圾桶里的垃圾打包放在门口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会过来收。如果有人变得很怪异，并即将对你展开攻击的话，请立刻戴上口罩，不要和穿着红色制服的工作人员谈话。尽管他们会想尽办法与你交谈，请保持房间内干净，
他很喜欢脏乱的环境。夜间的规则相比之前更加怪异，到底是什么会藏身于黑夜中？就在我思考时，群里再次传来消息。那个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们的食物包里是不是有一袋闻着很香，但不知道是什么的肉啊？守则上说了，不能食用未知的肉，可我婆婆生病了，非要我煮这个肉，我拗不过她，就答应了，应该没关系的吧？看到这条消息，我心里猛地沉了下去。完了，605违反守则了。群里有人建议她不要给婆婆吃，有人依旧没当一回事。我给婆婆吃了，她变得好奇怪啊！不对，她吃的那不是肉，那救我！救救我！一阵令人毛骨悚然的咀嚼声响起，我惊的手机差点没拿稳。605是不是出事了？隔壁一直传来惨叫声。等等，605的和604都到了我家门口，他们让我开门。他们看起来好像没事。605说刚刚自己是不小心摔倒了，但我还是觉得有点不对。我知道他们哪里不对劲儿了，我也知道为什么不要让邻居进门。他们的头饰。一段时间过后，群里606再也没有发来消息，我顿时有了不好的预感。但是我也不敢随意搭话，一个如烟已经够可怕了，再被这些家伙盯上，肯定逃不过今晚。这时我看了看时间，快10点了，于是把垃圾打包好，放在了门口。毕竟规则中有一条，10点之前，请务必将垃圾桶里的垃圾打包放在门口，我们的工作人员会过来收。随后我就进房睡觉了，我并不想再掺和这些奇怪的事了，说不定第二天醒过来就可以看到一切恢复原状了。我沉沉的睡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被一阵咀嚼声吵醒。我循着声音来到厨房，发现瑶瑶正在吃我丢在外面的怪肉。她边吃边说：“好吃，真好吃。”不对，那肉不是被我丢掉了吗？怎么会？突然，瑶瑶发现了我，这里还有一块新鲜的肉。说完，她就向我扑了过来。我被吓到了，不断后退，最终在客厅的茶几上发现了一个口罩。我突然想到，晚间规则中有一条，如果有人变得很怪异，并即将对你展开攻击的话，请立刻戴上口罩。我随即戴上口罩，瑶瑶的表情也变正常了。玲玲，你在干嘛啊？没干嘛，我听到有怪声音，出来看看。没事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休息了。我没管身后的瑶瑶，离开客厅，立马跑到卧室，拿出那本日记查看起来。刚打开日记，开头就是：当你发现这本日记的时候，说明有人已经提醒你了，否则就算这本日记摆在你面前，在它的力量影响下，你也会忽略它。只有嘎掉感染的源头，这一切才能结束。8月10日，瑶瑶打工很忙，为了治疗我的病，她每天要连续做3份工作，我大部分时间都在休息。8月11日，我和瑶瑶都开始发烧，瑶瑶哀求小区里的人能给我们1粒退烧药。没错，1粒就好。她说她自己可以不用吃，但大家都拒绝了我们。虽然有些失落，但是我也能理解大家。8月12日，瑶瑶听说药店退烧药有货了，连忙骑车去买，但是并没有买到药。8月14日，我以为一切都有好转的时候，夜里却呼吸困难，头疼的厉害。等我醒来的时候，已经在医院了。医生和我说是一个叫瑶瑶的女孩给我付的医疗费，但是瑶瑶哪来钱给我看病？她连房租都交不起，跑来蹭我的房。8月17号，瑶瑶消失了3天后出现了，但瑶瑶看起来非常的憔悴，我不知道这3天她都去做了什么，又是如何能凑出这么多钱。8月19日，我看到瑶瑶带回来一袋肉，她说要将肉分给其他人，最先吃下肉的是物业里经理，之后是小区的其他人。8月23日，外面的世界变得非常混乱和危险。这些天我一直躲在房间里，外面那个人绝对不是瑶瑶，我不知道他到底是什么东西，但我知道他是造成一切的源头。该死，他进来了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救！最后的笔记非常的凌乱和潦草。这本日记上的前面3句话的确是我的字迹，也就是说后面的日记并不是我写的。但既然我能在日记里留下提醒自己的话，说明很早之前我就看过这本日记，但我却丝毫没有任何记忆。我心里涌上一种非常不安的感觉，好像有什么很重要的记忆被我忽略掉了。就在我百思不得其解时，艾坤给我发来消息：怎么样，想起来了吗？慕白已经没了，就剩我们俩了。我们得在这个世界完全崩坏前除掉源头。崩坏？什么意思？还有什么叫只剩下我们2个了？看来你还没有想起来，我和你，慕白都是异常规则应对小队伍。之前检测到这个小区的规则出现异常，于是让我们3人进来破解规则，以免影响整个规则世界。不过我们进来时因为规则的原因忘记了自己的身份，我也才刚想起来我的身份。你知道谁是源头吗？
艾坤的话让我一脸懵逼，我就只是个混吃等嘎的废宅，怎么就成了破解规则的了？不仅如此，日记上的内容好像是有人故意写的，就是想告诉我瑶瑶就是源头。我沉默了一会后，还是和艾坤如实说了。我这边发现一本日记，记录的应该是我之前的经历，上面有写道，瑶瑶就是一切的源头。当真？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就好办了。我这里有一瓶喷雾，感染者只要沾上，必嘎无疑。不过由于记忆恢复前滥用，导致现在只能再使用一次了。目前整个小区大部分人都被感染了，不过只要除掉源头，一切都能解决。我马上到，你给我开门，我们俩一起除掉感染源。什么？要除掉瑶瑶？虽然瑶瑶刚才的凶恶样子很可怕，但是后面也恢复正常了，很有可能是那块肉的因素导致的。而且艾坤这个人也很可疑，慕白又没有和他说过，他怎么知道慕白没了？之前也是经常在小区群里发一些危言耸听的消息，搞得大家都很烦他。于是我给艾坤发去消息，我觉得你很可疑，你怎么知道慕白没了？过了一会儿，艾坤回道，童姐还没有联系过你吗？你打这个号码试试。随后艾坤发来一个号码，我立马拨号点过去。您好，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，请核对后。哈，居然是空号，我彻底生气了，立马给艾坤发去消息。你给的号码是空号，我算是明白了，你就是个十足的骗子。不可能啊，刚刚童姐就是通过这个号码联系我的呀。我明白了，由于这个小区的规则怪谈已被扭曲，所以我们无法向外界打电话，而外界却可以通过一些特殊的手段联系我们。看到他发了消息，我就非常生气。行了吧，你别瞎扯了，就不应该相信你。别再信我一次。普通人的头发如果被拔下来，应该就只是一根头发吧。但是感染者由于身体腐败，头发早已没有活力，只要被拔下来，就会立马变成飞灰。你可以试试瑶瑶的，如果她的头发变成灰了，就证明她不是普通人。随即他发给我一个视频，视频中一个男人浑身是血躺在地上，那正是之前的304。然后艾坤走上前去，拔下一根头发，那个头发果然立马就变成灰了。看到视频，我顿时吓尿了，难道真的和艾坤所说的一样，瑶瑶和其他人都被感染了？为了证明了艾坤所说的是否属实，我决定去试一试。为了安全起见，我还是戴上口罩。我蹑手蹑脚地来到瑶瑶房间，借着月光看见瑶瑶侧躺在床上，呼吸平稳。我蹑手蹑脚地走过去，拿出剪刀，悄悄剪掉了瑶瑶的一根头发，将其紧紧地攥进手里。就当我准备离开时，突然一手紧紧地抓住我，我吓得冷汗直流。玲玲，你半夜跑过来是打算干嘛呀？没事，你之前的样子挺奇怪的，我过来看一下你是不是生病了。我吗？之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就被迷住了，不过我现在已经恢复了，看来那个肉是真的不能吃呀。那这个你没事就好，我也打算回去休息了。他呵呵呵地笑了笑，没再继续说话。我赶忙离开房间，来到客厅，在做好了随时逃跑的准备后，我颤颤巍巍地松开握紧的拳头。只见一根黑色的头发安安静静地出现在我手上，它并没有变成飞灰。这一幕仿佛是在嘲笑我的无知，我心头立马涌起一股羞愤，来来回回居然被戏耍了这么多次。我恨恨地磨着后槽牙，正当我准备拿出手机喷他时，窗外一阵微风吹过，头发顿时变成飞灰飘散在空中。我心里一惊，原来艾坤说的是真的，瑶瑶真的被感染了。可下一幕，一道空呼吸扑到我的耳后，一双手从背后轻轻地搭在了我的肩头。瑶瑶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我的身后，他一直在观察我。瑶瑶的嘴咧到了耳后根。玲玲，来一起玩吧。不仅如此，我发现阳台那边竟站了几个人，他们个个面容诡异，露出一脸瘆人的笑。玲玲，来陪我们玩。就在瑶瑶的血盆大嘴马上咬到我脖子时，我立马挣开瑶瑶的手，就往玄关跑去。我边跑边用余光看到身后的几人居然都没有追来，反而一直在那笑。当我来到外面时，终于知道为何没人追来了。只见楼道里密密麻麻的全是感染者，他们症状各异，但毫无意外，全都紧紧地盯着我。玲玲，快过来！我从他们的缝隙中挤出去，随后跑到楼梯口，然后一起上楼，躲进了艾坤家里。艾坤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怀疑你，瑶瑶真的是感染者，现在所有人都在楼上。没事，一切有我恢复了记忆。上一次我们也是这样。上一次是指？是的，我们已经不是第一次进入这个怪谈世界了。上次我们失败了，这次一定要成功。这个屋子其他入口全都封死了，待会他们肯定会从正门破门。我会放瑶瑶进来，等她进来后，其他人由我挡住，你不用管我，只需要对付瑶瑶即可。这瓶喷雾你拿好，这喷雾可以消灭感染源，可不要随便乱用。他看了看时间，还有大概3分钟，我去拿把武器。他刚说完就往卧室走去。不是，这武器你怎么搞到的？
不清楚啊，这家的人估计喜欢收藏武器，我就拿了一把顺手的。突然，门外就传来急促的敲门声，同时伴随着诡异的嘶吼声传。玲玲，快开门！我知道你在里面。小心，要来了！话音刚落，就被撞开了。瑶瑶刚走进来，艾坤立马飞奔而上，在门口拦住了其他人。玲玲，是不愿意陪我们玩吗？我害怕极了，后退了几步。不是的，瑶瑶，你现在怎么成这样子？我的样子很可怕吗？你知道我是为何会变成这样吗？那天小区内所有人都得了病，其中你病得最严重。有一天你满口胡话，将家里东西砸得乱七八糟，我根本按不住你，只能外出找医生帮忙。虽然最后成功将你治好，但是代价就是我变成了这样。那我那日记上的是你写的吗？你的日记本只有你自己碰过。快点，我要顶不住了！瑶瑶已经叫向我扑来，我拿出喷雾喷在瑶瑶脸上，瑶瑶在惨叫声中倒在了地上。这时外面的人也按住了艾坤，容烟笑着朝着我走来。不是说除掉瑶瑶就可以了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我突然惊醒过来，气喘吁吁。我往旁边看去，发现外面阳光明媚，怎么回事？我还活着？天亮了吗？于是我起身来到客厅，发现瑶瑶就在客厅站着，不仅有她，如烟、慕白、艾坤都在。今天怎么起得这么晚？怎么回事？就算失败了，瑶瑶可是我亲眼看着化成飞灰的呀。玲玲怎么不回话啊？我一阵后怕，赶忙回去翻看日记，仔细查看。8月7号，我病得越来越严重，我开始出现幻听，总有一个奇怪的声音跟我说话。来吧，这里很好玩的。我还出现了幻觉，经常能看见一些家具变成了红色。突然，日记的内容如同书页一样，在我脑海里一页一页翻过。我浑身一颤，真正的感染源是我自己。从我听到幻听到我眼里的家具变成红色，说明我已经被他给感染了。他感染完我之后，我又感染了瑶瑶，最后感染了整个小区。玲玲，欢迎加入幸福小区。